們今天來到聖林城市的國際學校，那拍過很多聖林城市的那個房子啊、公寓啊、設施啊。今天這一集帶大家來看一下 Forest City International School， 因為今天主要是特別跟學校安排了可以進去裡面參觀，我就抓了一些鏡頭帶大家看看整個校園的情況。如果你家裡有小朋友一直想要在找着國際學校，有興趣想要來到馬來西亞新山就讀學校呢，你可以參考這一集，因為很多這裡就是住在這邊的業主家裡也是有小朋友嘛，那要找靠近家裡的那個學校呢，這邊就有一間了。從住在聖林城市的話，坐車5到10分鐘就可以到這個國際學校，跟我一起來參觀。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校园里面的学校里面的小厨房，可能学生上一些烘焙課的時候啊，就是在這個烘焙廚房裡面，我帶大家進去看。我們來到了這個地方呢，就是國際學校裡面的一個廚房。那學生上一些課外活動啊、烘焙課的時候呢，就是在這個範圍，你可以看到它的那些工具都蠻齊全的。Hello, I'm Ishel, and this is my piece. And what I like about art is it's fun and creative, and I can work on like fun projects with my friends, and art is fun. Thank you. This year in art, I learned how to blend my colors together, and I also learned to not rush, and I also learned to add details, otherwise it looks so free. Hi, my name is Mial Sadwani. I am the lower school art teacher here at Forest City International School. And this year, the kids did a lot of things in the art studio. We did ceramics, they did printmaking, they made collages, paintings, and of course they all had fun while doing it.我們現在進到這個地方呢，就是一個室內的體育館哦。我帶大家去看一下，看我這個方向這邊拍過去，就是應該是一個球場，可以打籃球。在這邊，這個就是它的籃球場。然後在我的這一手邊呢，還有打這個桌球、乒乓。從這個角度看過去，還可以看到聖林城市的地標。我帶大家看一下，其實在樓下就有一個泳池，所以這間國際學校它的這個運動設施都很充足。
I'm Mr. Vince, and I am the athletics director here at Forest City International School, and I'm also teaching lower school PE. I am the one organizing this JASAC Aquathlon event. This is our second time to run this event, and for me, I'm very proud of this event. I'm not sure if we will run the third year in a row next year. Probably. I'd love to do it, so we're going to continue with that.我们可以看到，在国际学校啊，是很注重这些体育的这些体育課，所以不管在後面呢，足球場啊、網球場啊，還有籃球場，各種各樣的那個運動啊，這裡都可以很豐富的讓孩子發揮。在我身後的這一棟樓呢，還是學生的這個，如果是學生有需要寄宿的話，留宿在學校的宿舍，那就可以住在這一棟樓。這邊可以寄宿的年齡從4年級開始，你可以選擇住在學校或者住在外面都可以。那如果你本身是森林城市的住戶的話，你可以看到我身後這個森林城市的地標，在這一手邊全部都是森林城市的公寓。Golf Villa 就在另外一側，但是坐車的話大概10分鐘就到了，所以來到這裡讀書呢是非常的方便的。我們現在來到的這個是一個表演的場地，就是學生在這裡的畢業典禮啊，全部是在這裡舉辦的。這個禮堂可以容納大概800多人，所以這間學校的那個硬件呢，它的這些設施全部都是比較偏國際化的。我們現在來的這個地方是學生的餐廳，那因為現在是休息時間，所以學生都已經開始在裡面用餐，然後就大概讓大家看一下，在這個 Forest City International School。學生們的那個用餐都是吃一些怎樣的食物？我覺得剛剛我有進去看了，衛生方面蠻乾淨的，然後工作人員的那個衛生裝扮呢都很足夠，所以家長們呢都可以放心。那孩子們在這裡吃的食物呢都是乾淨，然後營養的。今天這一集主要就是帶大家來看一下這個森林城市的國際學校。那今天帶大家看的主要是它的設施啊，它的環境啊。主要這邊的配套呢，其實它的那個學費，從馬幣7萬到8萬，在這個範圍裡面。那如果你本身是有打算帶着小朋友來到這裡讀書的話呢，看房我們也可以安排一個，就是一個 tour， 帶家長跟小朋友一起來參觀這一間學校，會有專人來講解哦。因為我們只是帶你看整個環境，主要那些更細節的配套啊，關於它的文憑啊，
之後可以到哪一所學校去辦升學啊，這些都會有專門的這個教職人員來跟家長講解。那這邊如果你一直有興趣想要來這裡參觀國際學校的話，你也可以大概就是做一個參考。學費剛剛我有提到嘛，馬幣7萬到8萬。那這邊還有寄宿學校，年齡是從10歲開始就可以在這裡做寄宿了。當然你本身想要住在外面也可以的。還有這邊的那些老師啊、學生啊，都是來自很多不同的國家。那如果你有興趣想要了解的話呢，都可以點擊下面的鏈接聯繫我。今天的影片就到這邊，我是挪亞號的 Jasmine，我們下一個影片見，拜拜。